飞机如何配合仪程准时进场？飞机编队是在同一个高度上吗？答案让我们用影片来解答。其实国庆大会时有一个任务编组单位进驻外交部顶楼的制高点，负责掌管所有的空中飞行器进场时间，那就是空中前进指挥所。我们空中前进指挥所其实在这次任务中扮演最重要的角色，就是要掌握所有的任务机的起飞跟机务情况。那 ACT 的话，它手上总管的包含到所有空中的任务兵力，包含到旋翼机、慢速机、快速机，还有我们最后雷虎冲场的整个梯队的部分。那 ACT 它在这空中过程中其实是非常忙的，因为我们雷虎起飞，可能旋翼机正在进场，雷虎加入待命航线，慢速机要进场，其实 ACT 在空中的无线电几乎是不会停的。国旗机展旗状况良好，2-3分起飞。在国旗机队起飞的同时，桃园龙潭的旋翼机机队在完成飞行前检查后，各机开车保持滞空，彼此确认编队队形。起飞时间还有1分钟。等待总领队下令后，同时起飞。现在各机3、2、1，开动。那这次的机型编队共计有 H641、H1W、UH60N 及海鹰的 S 拐动机。因为旋翼机它因为旋翼在转动，它会产生后方的扰流，所以我们每一个机队都会大概略高前一个梯队大概半个机身，以避免它这个扰流，防止它飞机会抖动，所以会有那种渐层式的状况，就是一个梯队会比一个梯队再高半个机身。座机地速调整至55、3、2、1，退。那最主要在五边准备要对正总统府的时候，那我们到各点的时候，我们都会跟前进指挥所那边做告知。那我们一旦知道说我们落后的秒数，我们就要在空中做空速的调整，以便下一个检查点能够顺利的通过。座机调整地速85。让旋翼机是优先进场，来就是慢速机，来就是快速机。那为什么会这样安排？就是最主要就是以飞机的速度，让速度慢的，因为它要耗的时间比较久，所以让它先进场，是让他们有足够的时间可以做队形或是航线的修正。在旋翼机机队后进场的是慢速机机队，由3架 B 旗行政专机领航，后续是3架 C132H 运输机。由于平常慢速机都不会进行编队任务，更考验飞行员的默契与相互配合的能力。专机队在这次国际的展演里面扮演一个领头羊的角色，然后我们要负责带领整个空运机队，经由领航官的计算，能够安泰通过总统府。当他给予我们一些新的航向的指示以及速度加紧的指示的时候，我们飞行员必须要立即的予以修正，然后才能够达到没有误差。旋翼机、慢速机、快速机，其实我们都间隔有90秒的安全距离，在安全上我们把时间拉长，相对的距离也就拉长。虽然有90秒的安全距离，但快速机从起飞开始就必须全神贯注。1号机编队起飞，34号机编队起飞，各小队起飞以后向前做集合。那各机先保持稍疏开的位置，我们加入航线，跟 IDF 及 F16小队集合上以后，我们爬升高度3000尺，预划执行2圈的待命航线。我从起飞到加入待命航线，原则上只有6分钟的时间。但这时间点，我除了要把我的编队群集合在一起以外，我要再去跟前卫的小队 F16及 IDF 的小队来去做集合。在大编队的过程中，飞机不是车子说踩刹车就可以刹车。当我减速了，飞机还是继续前进。那当正接近非常大的时候，我减速只是减小它的正接近率，所以距离还会继续拖地。当到了将我的速度补回去的时候，但它已经又开始加速往前走了，这时候距离又远了，
所以就反复修正，那我兵队群就是比较不太稳定。目标区1000尺高空中动拐动的2腰到3两。修正量越少，我们编队在跟队的情况下会越好。经过这几次的磨合，所以 IDF 教练他们也是飞得非常精准。那16领队他们也是就是大家的默契上培养出来，就是大家都是修正量都是越来越精准，越来越精准，所以造就我们这次3个梯队就是非常的稳定。我们也会配合就是典礼的仪程的时序啊，然后我们安排就是飞机进场的时间。雷文配合超收，雷虎提前3分钟。领队他当时除了要顾及航线所外在的环境情况、任务成员编队的情况，甚至要顾虑到达成任务的这个目的的前提之下，那整个任务的轨迹时间的计算，就必须要有后座的计时官去协助领队排去做一些相对精密的计算。进入总统府前的话，一般我们提前大约1分钟，大概5里开始会去做开烟的动作。那开烟之后，就是保持着这个喷烟的状态。通过总统府会有长机在下令，扇形展开 ，Ready Go。空地配合精密直管，国军用精彩的训练成果，向世界展现中华民国双10国庆的自信与骄傲。